好，现在我们要来实测一下现场的这个做完的这个酒吧的这个。我也是你的他，怎么这就够了？因为我知道遗忘有多难，愿你的心。好，现在目前从90多，好降到70。现在68左右，然后持续往上走。好像在61、62左右。好，那我们再来看外面的马路的噪音。现在是晚上的11点多，你可以秀一下手表嘛，看一下那个时间。对，现在晚上11点多，好，11点30几分这样子。外界噪音是这样，对，好，所以原则上我们目前就我们现在做好的酒吧空间，好，然后出来到。从2楼上，从地下1楼上来到1楼这个过程当中，整个分贝数的变化就如同刚刚的这个检测仪器上面的这个数值变化是这个样子。OK， 好，那给大家去体验看看这样子的一个规划方式。那这个部分来说，对于附近的居民来说，其实感受度就没有这么的明显。好，所以这个是我们针对这样的一个案场的一个规划案例。